宋朝之前的中国呢，它的人文达到一个，就是中国的精神文明达到一个最高峰啊，在北宋啊，它达到一个最高峰，但是啊，北宋的人啊，北宋的统治者是沙陀人，沙陀人，听明白了？沙陀，你觉得沙陀这个词，你觉得沙陀这个词是汉字吗？啊，是你们家汉人有叫沙陀的吗？啊，就是没有，对不对？我跟你们讲，唐朝璀璨的唐朝李世民鲜卑人，李世民家就是鲜卑人，赵匡胤家是沙陀骑兵啊，所以如果说这是什么后果，这个就是五胡乱华的后果。就是说唐朝开始到宋朝，这个将近差不多600-700年的时间，这个几百年啊，大几百年的时间，他们已经不是纯正的汉人了。纯正的汉人如果用文化历史定义的话是汉朝啊，那个叫纯正的汉人。汉朝之前中华民族啊，中华这个位置正在凝练，它就像炼丹一样啊，在春秋战国这是一个炼丹的过程啊，你杀我我杀你啊，它呈现一个欧洲的这种状态。到了汉朝，真正的秦朝大一统没有统住，在秦末的时候，项羽实际上想恢复到分封天下、列国天下的状态，就是分裂状态。但是呢，汉朝呢又刘邦又走了这个所谓的秦制，所以从汉朝开始，汉人这个概念正式出现啊，汉儿的概念是从汉朝。为什么叫汉朝？正是因为这个。那么到了汉朝末年，三国之乱啊，大家是魏蜀吴这个乱的这个过程，最后晋朝得了天下，就是司马家得天下之后就出现了五胡乱华啊。五胡乱华，我多次讲过了五胡乱华。五胡乱华的状态就跟今天你看欧洲是一模一样啊。如果欧洲基督教文明是一个整体的话，现在欧洲的这种穆斯林移民一去1/3的人口，然后黑人啊乱七八糟的人都跑到欧洲去，然后他们都引入，然后生育率比他们高啊，武德又比他们充沛，最后把他们文明冲得稀里哗啦的，这就叫五胡乱华。我告诉你，五胡乱华这个过程的延续就是唐朝的建立，鲜卑唐朝的建立以及沙陀宋朝的建立。所以你不要以为唐朝和宋朝是汉朝。所以我说我读到你那什么元朝以前中国，我就知道你是个傻逼。如果你说汉朝之前，我不说什么；或者你说西晋之前啊，东晋之前、西晋之前，我不说什么。但是如果你说宋朝之前，那你这个事儿你这个香肠你没切准，你知道吧？到元朝的时候，只不过是鲜卑过去了，沙陀过去了，又来了一波啊。实际上金辽啊，那个都是契丹和这个女真啊，他都是胡人，各种胡人。那么他们只不过是没有得到全天下。到了元朝，蒙古得到了全天下。那么明朝实际上只是就所谓汉人的一瞬间的复兴，到了清朝又变成了女真的天下，明白吗？到今天那不是苏维埃的天下吗？崖山之后无中华，日本人讲的，其实日本人不也是胡人的一部分吗？日本人他当然也算广义的胡人概念了啊，所以日本人未必了解这么清楚。那么中国文明它有一个特点，它就有点像美国，或者特别像美国，跟美国人中国一样，它是个 melting 英语叫是大熔炉。任何一个统治就是弓马的统治王朝，它在中国这个地方占了这片领土之后，他会发现延续秦制啊，延续汉制啊，就是所谓的这种科举啊，所谓的这种郡县制管理，费拉啊，刘阿姨医学叫费拉化管理，是成本最低的，而效果最好的。否则你只有一个选择，就是杀光啊，就是把这块土地杀光，把它变成欧亚大草原，那没有意义了吗？那就多不好玩啊！养着那对不对？听着评弹啊，听着什么的吴侬软语啊，日着他妈的一身白肉的这个江南女子啊，他还写着这个诗文，这多有意思啊！所以弓马民族很快都变成同化了，成为中华民族啊，成为所谓汉人啊。这宋朝最后你看宋朝的宋徽宗那写的字多好，你还能想出他是沙陀人吗？那没有沙陀骑兵的任何症状了啊！到了金朝。把宋灭了，把北宋灭了。你看金章宗文章的章，金章宗比宋徽宗小4代啊，就是金章宗的爷爷的爹是宋徽宗的那个平辈的。到了金章宗这一代，金章宗写瘦金体，我告诉你们啊，金章宗的瘦金体到今天，很多宋徽宗的瘦金体的故宫保存的那些原件，很可能是金章宗写的，因为金章宗这一生他的偶像就是宋徽宗。宋徽宗喜欢的一切他都要喜欢，
而且他也确实玩的特别好。他做画啊，就画宋徽宗的那些宫廷画和写诗和写瘦金体，都是宋徽宗本宗水平，所以后世无法分开他俩。而且他有个特点啊，他写完了之后他还落款宋徽宗的款，就是他就是明目张胆的切片啊，他就明目张胆的切片宋徽宗啊，所以宋徽宗已经死了，他没办法了，所以历史上留下了大量宋徽宗的真迹是金章宗的啊。我跟你们讲这个意思就是，元朝对于中国的统治并没有你们想象中的那么苛刻。那么刻薄，老王虽然讲历史不是专业历史人士，但是我跟你们讲第一性原理。朱元璋活着的时候，统治大明的时候，有人问他元朝前朝亡于什么啊？朱元璋的原话是亡于太松了啊，给老百姓太多的权利了。所以我告诉你，明朝对于中国人的管理啊，对中国人的奴化要远远超过元朝啊。你元朝你虽然是第4等公民，那你的权利都比明朝的时候还要高。元朝否则的话出不了元曲，明白吧？唐诗宋词元曲这个东西都是文化的复兴，文化的繁荣是与知识分子的自由是直接挂钩的。你到明朝你还有啥啊？就是写点西游记了。你到清朝啥还剩啥？连西游记都没有了，这就叫文明的退化。而且你要不要在这儿跟我们强调什么中国人人种没问题，人种是没问题啊，文化没问题，文化有问题。文化什么问题啊？文化老化了啊！这个问题不光发生在中国，埃及、波斯就是伊朗啊、伊拉克、巴比伦，它都出现了文明老化的状态。它极盛之后，它就会老化。今天我们目睹文明在老化的就是西欧、欧洲、法国、德国、英国，文明老化，你肉眼可见的老化。如果要是说你要是再给他们50年，我毫不怀疑他们会把丘吉尔打下来的那些啊，维多利亚女王打下来的那些江山全葬送掉啊！原以宽施天下，这可是朱元璋自己说的，对不对？我没胡说吧？就是原以宽施天下。你想想，明太祖，明的创始人方定发字是这么总结的，那你想他能宽吗？他想施天下吗？啊，你懂吧？好了，我们讲什么一段呢？大家知道我老讲这段《水浒传》啊，第1节啊，《水浒传》一开头叫张天师起乡瘟疫，洪太尉误走妖魔，施耐庵写的《水浒传》，施耐庵写的是宋仁宗时期的故事。仁宗老儿，仁宗皇帝是个好皇帝，否则他的这个所谓的这个庙号谥号也不是仁呢，仁宗啊。所以仁宗皇帝时代，大宋还是一片繁荣，就相当于江主席时代啊，胡主席、温总理时代一片繁荣。所以那个时候中国人都不知道自己坏啊，不知道自己造下了妖魔，所以告诉我们108条好汉，那这是108个妖魔，叫洪太尉误走妖魔。话说嘉佑3年3月初3，嘉佑3年3月初3，仁宗皇上上早朝，宰相赵哲参政文彦博向皇上报告，启禀皇上，目今京师瘟疫盛行，所伤军民甚多，伏望陛下恕罪宽恩，醒刑薄税，大赦天下，减免税收，岂向天灾啊，救济万民。皇帝一听，中国皇帝是这样的啊，中国皇帝自古以来要君权天授啊，所以皇帝虽大，上面还有头，上面就是老天爷。所以任何天灾，任何瘟疫，皇上首先要罪己，而认为是自己犯了错误啊。皇上一听，仁宗皇上一听，当时就慌了，不敢怠慢，马上罪己啊，自我检讨，同意2人方案啊，大赦天下，减税，省下来的钱赈济灾民。结果呢，连首都都开始病死人了。瘟疫不但没遏制住，而且首都周围的那个其他的穷省份就是更加严重啊，失守相及。所以仁宗皇上听说这一套方案没起作用，急火攻心，生病了。这时候大臣范仲淹啊，大家范仲淹呢就是著名的我们小学课本的很多让我们死记硬背的那些狗鸡巴诗文的那个作者范仲淹就出来了，说眼下瘟疫盛行，民不聊生，若朝廷只是这样减税大赦，怕是人力所不能及啊！这是遗臣愚见。陛下已宣汉天师星夜临朝，设坛做法啊，就是我们弄玄学吧。汉天师是谁？汉天师就是汉朝之前出现的那个张天师啊，也就是说龙虎山的张天师，那一代一代传到今天的张天师啊。所以宋仁宗一听，我操，我确实没办法了，看来只能靠张天师了啊。所以宋仁宗迅速
差遣殿前太尉。为什么叫洪太尉误走妖魔呢？洪太尉是殿前太尉，姓洪，叫什么呢？叫洪信，洪水的洪，一封信的信。洪信呐，朕命你为钦差，去一趟江西信州龙虎山，去请那宣旨，请那汉天师张真人星夜来朝啊，设坛除役。所以呢，洪信这就就够奔龙虎山去了。所以这才引出了洪太尉误走妖魔。话说他怎么误走妖魔了？这不是请天师去了吗？天师还能误走妖魔？你看读书不认真了吧？洪太尉领了圣谕，带着几十人离开东京汴梁，够奔江西信州贵溪县龙虎山，上山求见上清宫住持。住持不是张真人是那个 CEO 吧，等于上清宫住持道长说，我乃奉皇帝圣旨面见张天师，宣其进京设坛降妖除魔。住持一看圣旨，住持很牛逼我这儿是天，你皇上来了你得听我的。住持就开始耍牛逼了。天子欲救万民，只除是太尉办一点诚志心，斋戒沐浴，更换布衣，休待从人，自卑诏书，焚烧玉香皇上带过来香，你在这儿焚烧，步行上山礼拜，叩请天师，方许得见。若心不至诚空走一遭，亦难得见。你看这就是问题你妈逼的上清宫住持道长，你在这儿装个嘚儿你他妈的这么大的事儿，是他妈救灾的，老百姓都他妈活不下去了。你个鸟天师在那儿他妈的号称是天师，这不是你的本职工作吗？人家皇上派人来请你了，你还在这装起逼来了吗？这就是当时中国的状态所以那你想洪信老洪能他妈心里开心吗？老洪是不是心里边窝着一口气？我操！但是我他妈今天有求于你，我也没办法第二天5更时分老洪头那也是京官御前太尉大官我操，没办法，沐浴更衣，换上粗草布鞋麻衣，不带随从。我操，那是有仪仗的，不带自己一个人独自上山洗完澡，搓完泥，烧了香上去，一肚子气。登山登到半山腰水浒传上写的很清楚完了路边跳出来一个大老虎，我操你一马下山虎，奔着洪信就来了。洪信他妈自个儿一老头，吓他妈都快吓晕过去了。然后呢一转眼虎又不见了，接着往前走，我操是不是幻觉？是不是幻觉？掐一下，然后往前走，我操来个龙那虎带着风，龙带着雨，这妈带着云，来了一条大蛇，又他妈吓他够呛，又差点把他吓死，又他妈死过去缓过来，我没被吃我操！接着往上走，这他妈是张天师捣的鬼张天师也不是个好东西那个宋仁宗时代的张天师就是烂到根儿了，明白吧？就是你就是他妈的好好的去汴梁，你整这个幺蛾子干嘛？他非得作了。然后呢，洪信接着往上走吧虎也过去，龙也过去，一看天也不早了，赶紧的呀，奔着他妈的张天师的一个住处去吧。在路上呢，看见了一个倒骑黄牛的青衣牧童，一小孩说：“这位老儿洪信你要干什么去？我去找张天师。张天师已经驾着鹤飞去京城了，我刚看见了，他已经做了鹤，你难道不知道吗？人家直飞了，你来晚了我操，没找着，已经走了。为什么？就是张天师化作这一牧童就不想见洪信水浒传是这么解释的，说张天师觉得洪信这个人心术不正，所以张天师呢本尊化作一个童子就是避而不见。然后呢，当然张天师真的就往北京去了往汴梁去了。洪信下山以后呢以为没完成任务就看到 CEO 了，住持住持说你回来了回来了，没找着，直接见着没找着，你知道为什么吗？为什么呀？你看这个鸡巴住持绝对是个坏逼就是这么解水浒传的，是不是只有老王？你们看完了这就过去了是吧？因为你们的灵魂太鸡巴脆弱了，你就被施耐庵给骗了嘛。所以你要透过施耐庵的嘴看到事实的真相，就是他妈的这个鸡巴的住持才是个最坏的。如果洪信是个坏种的话，那住持比他还坏10000倍。所以呢，这住持就开始刺激洪信。那你知道那个青衣牧童是什么？洪信说什么不就是个小孩吗？错了，那就是张天师本尊
嘿嘿，你肉眼凡胎没看清楚。哎，我操，你这洪信这个气呀，得了，说他妈的你这不是玩我吗？所以洪信听说张天师已经走了，去北京了，那我也没事了，他驾鹤去了，我也撵不上他，等于我完成任务了，信儿我也传达到了，得了，咱们在这玩玩吧，哎，旅游吧，公费旅游。所以洪信呢，就跟那个自己这些带来的这仪仗就开始吃吃喝喝的在这个龙虎山上游览啊，公款旅游。什么三清殿呀、九天殿呀、紫薇殿呀、北极殿呀、太乙殿呀、三宫殿、三官殿呀、驱邪殿，哎，逛了个遍。哎，逛完了要下山要走了，看了一个很奇怪的房子，上面这房子跟别的店都不一样，别的店都是正厅啊，带门的，这没有，这墙没什么门，清一水的墙，全刷着红泥，密封着门窗啊，没有进人的地方啊，正面2扇朱红的这个门扇啊，上边比胳膊粗的大铸铁的大铁锁，经年未开的大铁锁，有年头古董，锁着大门，门上贴着数十层封皮，老的封皮啊，牛皮厚纸，大封皮贴着都几十层了，每道封皮上盖了很多朱砂大印。然后呢，看上面有个牌匾，上面写着伏魔殿。哎，操！洪信说这好玩啊！我操，这他妈是什么东西啊？于是呢，他就问这住持这是怎么回事。哎，住持给他解释，这可不是一般的地方啊，这是伏魔的镇妖啊，镇压魔鬼的妖魔鬼怪的地方，是历代的老天师啊，给用伏魔咒啊。看过七龙珠吗？就是那个就是把那个短笛大魔王给封印到这个电饭煲里了，然后关在了这个里边，然后每传一代天师都要加厚一层封皮，所以有几十层封皮了，就是几十代天师了，所以这可不能乱开呀！所以呢，没人开过锁，你看锁芯用铜汁灌满了，没有钥匙啊，我们也不知道里边是啥。嘿，洪信一听，我去你妈！我终于找到理由报仇了！我操，这一路让你们给我玩的，好胡说！尔等妄生怪事，煽乎百姓良民，故意安排了这等去处，假称锁镇魔王，炫耀你们的虚伪道术。其实你们都是骗子，神棍一群。我饱读诗书，这世界上哪有鬼呀？没有妖魔，我不信邪。是哪有锁魔之法？扯鸡巴蛋！神鬼之道，处隔幽民啊，鬼妖都在幽民界，来不得我阳间。我不信阳间有魔，给我打开，我要看看魔王长什么样。完了，这下住持坏了，哎呀，不行啊，此殿开不得呀！如果打开的话，伤人呐！尔等不开于我回到朝廷，先奏你们众道士阻挡宣诏，违背圣意不令我见天师。给我设置各种阻挠，又让我洗澡，又让我换衣服，还不让我带人，差点路上被他妈的野生动物吃掉。你们这帮王八蛋，我要给你们记上。而先奏后奏尔等私设此殿，蛊惑人心，假称锁镇魔王，其实是收买民心，意图造反，把你们都他妈的做了贼配军追了节度，收了你们节度，赐配边远鄂州让你们他妈的受罪。这一下给吓坏了。哎呀，这些大家知道，在宋朝能够在龙虎山当道士，那是有编制的基本上现在相当于今天的雄安管委会或者雅安新区雅江集团的董事局，你就是保安，那是铁饭碗。所以我操，这帮道士这下坏了，我操，坏，这他妈让他给报上去什么的，要开除公职而且开除公职吧，给我们发配沧州坏了，得。操你妈！放出来也是你背，那放吧，给他打开了，门打开了，我操，进去，洪太尉给我挖地下有挖第3尺，地下有那个镇妖的那个玩意儿，给他挖掉。我看看，这挖开了以后，一股黑风遮天蔽日，108团黑气星向四周而去，投胎去了。这是为洪太尉误走妖魔，为什么呢？因为这些妖魔是带着使命去的。就要乱你大宋江山，让你全死这108个人所谓水浒的这108条好汉，是他妈108个妖魔叫72天罡36地煞，那都是有名号的妖怪所以他们呢可不是好东西这就是什么呢？这就是说这个大宋从上到下都烂透了
所以才出了这么一个有使命的108个。所以你们今天要感谢，为什么感谢呢？哎，这才一个嘛，这没有出107，另外107个呀。所以这个我们要感谢的啊，要知道要罪己啊，要罪己，要知道是自己他妈的是不是没干他妈的没有信仰啊，没有爱呀啊，造成了这么一个结果啊。所以他妈的这要提升全民的意识，提升全民的素质，要与人为爱，与人为善才行啊。好，拜拜啊，拜拜。